锵锵三人行，你们好。哎呀，很高兴李大师这么累了还愿意坐在我们这里，还在这儿，而且还夸，还有精力夸光美，真是个美人，还是漂亮，还漂亮，谢谢谢谢。哎，光美，你没有兴趣知道一下李大师对这个女性的这个审美观吗？他的审美观都已经都说了，大家都知道了。哪五个字？啊？哪五个字？五个字啊？嗯啊，我还真不晓得呢。高瘦白秀幼，对吗？因为什么呢？跟我们公司一同事也好有一比，我们那同事的标准是高大白胖傻。那我也各有所需，各有所好。我也只符合了高瘦两个而已。这方面你有什么问题啊？请教大师吗？对对对对，这样子，我们这样讲，就是说，您刚我们之前一直在讲说，你想去海南岛，就是过你的这个神仙生活。那这样子讲吧，就是说现在你唯一的选，我们做假设啊，就是说你唯一的选择，你只能够带一个人，就是让他跟你共度余生。那给你三个选择，一个就一个17岁的少女模特儿，你的 muse。第二个，OK， 像陈文茜，像陈文茜这样的女孩子，非常聪明，然后身材也很好，然后又可以跟，可能又可以跟您无话不谈的。那第三个呢，可能就是对你就是非常爱你，然后对你至死不渝，但是年纪比较大一点，可能就是跟您差不多这样子，然后答应照顾你一辈子的。就是说除了这个人带了之外，你不可以有其他的人。这三个你会选谁？我要选三个17岁的，可不可以？三个都17岁啊，带三个17岁的。还是喜欢年轻的，这玩意儿真是没办法。真的吗？要谈不是要谈理想，谈哲学，谈学文，就不要跟女人谈，也不要跟别人谈，那是自个自己关着自行对谈，自己的事儿，啊，我的意思那个对搞不要搞错对象，那不要要求别人是什么才女啊什么这种，这是不对的。我认为高估了别人。思想上不寂寞吗？我哪里怕寂寞啊？我被关了那么多年。牢里面放出来的时候，我觉得被关够，自己还关自己关了半年，你就在门口挖个洞，弄个小门，我弟弟还给我送饭，我把垃圾丢出去，他替我丢掉，关自己关半年，这么玩了，哎呦，多狠呐、啊，多不怕寂寞，我哪在乎寂寞？海南岛对我天堂。哎，你老说去海南岛是这个开玩笑的，还是真的就要在海南岛这个？准备归天也是在海南岛，又开玩笑又是真的。我一辈子就干这个事儿，就是谈笑之间又真又假啊，所以我才说我的特色是重话轻说，轻话玩笑说，开玩笑的是讲出来的，事实上我讲的是真话，话里有话，聪明人一听就笑就懂了。就那天咱们谈到这个亲情感情的问题，即便您不愿意有家人在旁边陪您在海南岛住着，您太太能同意吗？我不晓得，这叫自我了断。自我了断就很重要，就你不要连累人家。自我了断第一条就是要离家出走嘛，离家出走还要得人同意吗？自己就颠了，不要得人家同意。所以时候差不多了。那人不找吗？人家不找你吗？啊、你找不到我在海南岛啊，找不到啊。他在海南岛到处乱跑。我太太大概也不会找我，就是一辈子真的这样。对，听说他讲这个段子嘛，说有一次他这个是病了，躺在床上，其实没睡着，但他太太以为他睡着了，所以他清清楚楚听见他太太说了句话，说了句什么话？那不是病，是我开刀，射护线开刀，躺在床上，这个床是这样，房子是方形的，我躺在床上啊，都旁边边这边呢变成一个 U 字形的啊，我太太好漂亮，穿着高跟皮靴，麻靴。叉着腰就进来了，这样到了床，这样走一圈，又这样走一圈，讲了一句话：“老天有眼，上天有眼，你也有今天，也有今天，就这样。”当然是开玩笑的，蛮逗的，开玩笑，蛮逗的。但是你像平常就把一些什么小雷啊，还有什么就我都数过了，好多女朋友都这么公开出来。他们也有家庭，也有这个亲朋好友。你不懂女人了，那有的是寡妇，有的是也落单了。不管怎么样，女人喜欢这些事儿，她当她老的时候喜欢被抖出来。啊、哦，她还喜欢你把她们抖出来。不了解女人，光美喜欢吗？
那不能等老了才抖。我觉得就是说男人愿意肯定你，就是不管你是怎么样，就是我反正跟了你了，我不管说是你已婚还是我已婚，反正大家已经淌了这个浑水，我脚都已经踩下去了，你跟我讲说哎，我不能够正面承认你，我觉得这个很伤害啊，这个很伤害，但也不能等到老了才抖吧。就是啊，所以我的意思要不能全躺在床上的台上去吧，对，要能走的时候这样子一走一圈这样子去海南岛最好。所以啊，因为这个一些留言的关系，这个大师自个儿也说了，好像您在这个大陆啊，过去有些人呢、啊、基本上把您塑造成西门庆一类的角色，但您还别说，我觉得呀、啊、您是不是真的对西门庆有感情，所以复旦大学人家送给他一套《红楼梦》礼物，他还打趣嘛，我以为是《金瓶梅》呢。哎，你喜欢，你问我这话呢，要问潘金莲吗？问我干什么？对呀、啊、我问问你对西门庆这个人怎么理解。西门庆你不喜欢？潘金莲喜欢西门庆，他两个嘛，他喜欢武松，那武松不解风情嘛，嗯，女人是务实的，立刻转过来喜欢西门大官人，喜欢西门庆、啊是这么来的嘛。那西门庆他懂得女人了、哎、至少他知道如何虚心的接受前辈的教育，那个前辈就王婆嘛，王婆告诉他怎么样的对付女人，潘驴邓小闲就这样子啊，他会接受啊。哎，你觉得对付女人是讲招吗？当然是招，男女之间充满了尔诈我语，你说这么就毒不毒吗？你坦白好了，双方互相坦白，结果拆伙。所以要不要骗男人？当然要骗男人。嗯，所以女人说我全部招了，过去的事情我全部讲给你听，就会出事儿的。哦，男的也这样。所以这个认为我这样子，那跟一个女孩子这个很这个热情的时候，受两招耍这个招的时候、嗯，内心的感情不是真的吗？那跟你感情真的真的在耍招啊，感情越真越耍招。你看弗洛伊德讲，嗯，两个一对男女在做爱的时候是四个人在做爱。什么原因呢？这个男的跟着女的做爱，还想另外一个女的，这个女的想另外一个男的，所以至少四个人。现在大锅炒了，还不止四个人，一窝人在做，这人性嘛，你别搞错。对对对，这就是人家说嘛，家里有个做饭的，怀里抱个发箭的，远方还有个思念的。这说涉及到您的爱情观的问题。刚才讲这个西门庆哈，也有一些朋友问您对这个贾宝玉的爱情怎么看？多讨厌呢、啊！多窝囊啊，多娘娘腔啊，太讨厌了。嗯啊，您得给我们解释解释。他解释不看《红楼梦》的知道了吗？嗯，男人怎么就干那么娘娘腔呢？是不是？那不也是一种这个温柔风流吗？那个根本他劲儿不使不上去嘛，他基本上是什么劲儿使不上去？就是那种窝囊相出丢不掉嘛。嗯，因为他窝囊，所以最后才出家嘛，就变成这样。他整个的病态的，《红楼梦》整个都病态的。而林黛玉说。花谢了，他要埋葬着花，一边葬花一边哭，啊，浓尽葬花人笑迟，他年葬侬知是谁、嗯？干嘛嘛？花开花落，花落干卿底事嘛，这就病态的感情。大师不喜欢那种长得太漂亮秀气，那基本上他觉得那种人没什么气儿。嗯哼，太受欢迎的大师也不喜欢。我喜欢林黛玉，你懂意思吧？我有虐待狂。我是说，我是说，那些有虐待狂喜欢林黛玉，林黛玉受虐狂吗？对。我不当他的事儿，那我虐待狂的人管别人是不是受虐狂？我觉得他像云里面的人，像雾里面的人，像神仙里面的人，多愁善感，好啊，没什么不好啊，对不对？啊，你喜欢这样的？可是这就告诉你，这是小说里面的人物，真的人生的爱情故事不可以再这样玩了，会要命的。真的爱情故事就是大家好，好就好，不好就不好。这就我的爱情哲学，就是只爱一点点儿。只爱一点点才真的智慧的人，这就我那个诗是不是这样的吗？不爱那么多，只爱一点点，别人的爱情像海深，我的爱情浅。不爱那么多，只爱一点点，别人的爱情像天长，我的爱情短。不爱那么多，只爱一点点，别人眉来又眼去，我只偷看你一眼，这才是爱情。哎，但是也有人有不同的一种爱情观。你怎么老找这些蠢蛋来跟我比着呢？这是啊，都是这是你能骂人家都是蠢蛋吗？当然，不好的就是蠢蛋吧。哎，像人家讲了，这个像爱情，得受得了地狱的苦才能到天堂。说您这样的人呢，实际就不是真正的爱情。男女的爱情应该有一个水平，这个水平就是说，先感情很平静，然后呢就是男欢女爱。如果是
悲哀、眼泪、痛苦、吵架，这通通都是错的路。所以那个东西只能放在小说里面，罗密欧、朱丽叶、梁山伯、祝英台、牛郎织女都可以放在小说里，真的人生没有这些。那您觉得男欢女爱之后应该是画上句点吗？就是拆伙。所以看我的小说上山上山，哎，就是可以有一个美丽的句点。我每次用美丽的句点就是很简单，我老子坐牢了，我坐牢了，再见，你找不到我了吧，我也不是不爱你啊，可是我坐牢了。对，我听他这个爱情观呢，真是好。第一条就是整肃一个女人，就这样。他这个爱情观我算听明白，有点不大像爱情，有点像寻欢呢。仅仅是剩下欢乐。我觉得你也是这样子啊，没有错。嗯，我希望你是得了李大师的真传啊，我觉得。没有没有得真传。男欢女爱这人生最好的境界，为什么要鼻涕眼泪？你告诉我，那么蠢蛋吗？不用鼻涕眼泪，但是天长地久也挺好的呀。就是啊，天长地久也挺好的，事实上不可能天长地久啊。最后就看着你看我不顺眼，我看你不顺眼，最后是这样子。好了，咱们这个《红楼梦》告一段落，咱再谈点别的。神州文化之旅嘛，不能老谈这个尼姑思凡。刚才李大师还说呢，这次到故宫有发现。我倒是这个还有一个网友谈到，说李敖从踏上大陆土地到现在所作所为，觉得他很有人情味，是个可爱的李敖。他爱憎分明，心直口快，敢说敢做敢自我批评，是个还说您是个具有传统美德的男子汉。你看有些行为啊，单腿跪恩师，能这么说吗？他单腿跪恩师，望平故宫表忏悔，祝高金素梅赴联合国控诉日本，为国人尊严自掏腰包使慰安妇拒收50万等等，恨日本，恨李登辉，恨陈水扁，恨台独，恨虚假，爱祖国，爱人民，爱师长，爱真善美。所以对李敖有成见的网友们，就凭他上述的所作所为，我们应该原谅他的某些过失。反正我已经原谅他了。谁要你原谅啊？你要佩服我，因为你每一样单项都赶不上我。老鼠不能原谅猫啊，猫可以吃你，原谅什么猫啊？那为什么我们就不能是老虎呢？你不用，你不是因为你是老鼠吗？这问题出在这儿，这原谅两个字用错了。你要死心塌地的佩服我就完了嘛。原谅我，你是高高在上，你是优势的。你才是原谅，你不是优势的。我讲再讲一遍，老鼠不能原谅猫啊，耗子不能原谅猫啊，老老实实死心塌地，看到这个样板，我们向他学习，这才是正点。所以我在故宫，这次陈他们好意给我看了，乾隆时候的三希堂法帖里面第三个法帖，就是王洵的博远帖。我一边看着法帖，一边后边那段董其昌写的跋，我特别现场指给大家看。那跋怎么说？说我觉得我好有幸福啊，我好有幸，我的明朝人看到了晋朝人的这个帖，看到了王洵这个帖，可是王洵也感到幸福，因为他被我看到了，这才是人生。哦，我见青山多妩媚啊，料青山见我应如是，这才是真正的人生，真正的自信。所以我的意思，今天我来到大陆，我很高兴，我看到了祖国的这些一切。可我希望大家想到了祖国的一切，他们被我看到，他们应该像我同样的自信，觉得快乐。哦，蒙李大师看了一眼，祖国山河放金光了。真的，真的。你逍遥快活了这么一段时间之后，你想念台湾吗？对，台湾当然想念，因为台湾住的习惯了，因为我在住了56年。它是我工作所在，那个环境使我非常熟。除了只有这样子的吗？那个工作环境就是我的工作间，我的书要拿一本，我一抽就抽出来了，你懂不懂？这个比较熟。所以只要你能把那个工作间搬到海南去的话，其实对你来讲，台湾跟海南是一样的。那个、太大了，所以我这次我的书房我把它拆掉，就搬出来1000箱书，你懂我意思吧？这个工程太大了，毕竟我也不想有那么多的书了，对我太累赘了。我希望尽量的。简化，尽量的浓缩，啊，使我的余生，一面对的夕阳啊，东西少一点，护士多一点，是吧？漂亮女护士多一点。哎，这个您在台湾，应该还是跟很多这个文化人有过交往哈。您说这个胡适啊，说殷海光说的挺多，还有一些朋友问呢，您对这个钱穆在北大也提到，但是好像没有具体说您对他的这个看法。钱穆。我是在高中一年级的时候写封信给他，他那时候在香港，挑他错，
他就奇怪，怎么高中的生怎么是怎么书念这么好，啊，他就回我一封微信，啊，这我跟他有这个渊源啊，所以基本上在我们中国传统标准，这两个人可以结师徒了，因为有这种缘分啊。没有，后来我越成长，越觉得这家伙啊，这钱先生思想迂腐，啊，您怎么看呢，啊？所以我后来就我们就断掉了，啊，还是很感谢他，他有那种老的。老人家那个风度啊，他会亲笔用钢笔写的，规规矩矩写封信，勉励我，答复我。还有一个老辈的风范，一个文化人啊，就是您这个去大陆啊，但是写武侠小说，这个金庸大侠，这个大概同期去了台湾啊，对他最近这个修改这个武侠小说，您听说过了吗？我告诉你，我看不起他，那写的什么玩意儿啊？武侠小说什么玩意儿？那胡适讲那是下流。您看过没有？我告诉你，一个臭鸡蛋，你要全部吃掉，他知道他是臭鸡蛋吗？一闻就是臭鸡蛋嘛。武侠小说在中国的写作里面不入流的，那什么玩意儿？一个人可以飞檐走壁，哪有这事儿呢？啊，他根本是神怪东西嘛。说如果他里面的侠义部分，金庸自己没有一样做得到，什么华山论剑的，论个屁剑！那些人小气巴拉，或者慰安妇有没有捐点钱啊？打打草日本有没有搞个运动啊？都没有，自己发了财做治疗汉。所以金庸到我家来拜访我，跟我谈，他说我信佛了，我信佛了，我对财产怎么怎么样。我说你怎么处理了？有没有捐出来？有没有放出去？按照佛经你的全要捐出去啊，散尽家财。没有啊，所以这佛都是假的嘛。所以我觉得这批人都是假货，一批假货。所以小说看的过瘾那是一回事儿，演电影哎飞来飞去，我们一看都是假的嘛，掉钢筋，掉钢索，这样飞都是假的嘛，人不能飞嘛，对不对？哎，所以大家都被糊弄了，都被骗了。但是呢，这就是有一个啊，什么都当不住个喜欢，比如就像很多人对您一样，哎，我也不一定完全同意您的观点，我懂你意思。是啊，啊，拉胡琴喜不喜欢？喜欢。嗯，你听了小提琴以后，就发现这胡琴的声音刺耳。为什么刺耳？它的共鸣箱太小了，所以刺耳跟小提琴的声音就不一样，大提琴拉就不一样。当你看了恨更好的以后，你就知道那个不能看了嘛。你看看小村姑比较好看，你看了这个美女以后，你发现小村姑不好看了。为什么呢？曾经沧海难为水啊，你境界高了嘛。哦，所以我的意思，你那个比喻就是，当你有境界高的时候，就不发生这些问题。那您的意思是，千百万这个金庸小说的读者，我们都是境界低的。喜欢看的都是境界低的，没有错，至少是浪费时间的。啊，有很多大学教授、科学家也愿意看。我承认，对呀，神龙活现写的好玩，我也承认。我是说，金庸的人跟他本人搭不上线，跟他不一致。你谈了半天侠义，你本人是个小店儿，那什么侠义呢？啊，就好像余光中讲什么啊？那么天安门我们来了写诗，天你来了没有？他没来，那时候他没来啊，你懂我意思吧？都是假的。可是像希腊的诗人拜伦。他赞成这个希腊抵抗土耳其的时候，他亲自来参加，虽然得热病死掉了。那个诗人邓南哲，他是军国主义者，他自己搞个团队占领了别人的党，这个岛，就这个地方父母。我相信这个，我要身体力行，这才玩真的嘛。你搞文艺活动的人，谈人类心灵的人，你嘴不讲真话。不做真事儿，像余光中、像金庸这些人都是这种货色，看不起他吗？看不起，打倒金庸。他是不喜欢虚幻的东西，他是不喜欢未知的东西。您自己有研究易经吗？我知道你不信命，也不信风水，对不对？都不信这东西，这邪门的东西当然不信。他除了自己的，谁都不信。我从小太信了，我告诉你。所以你也没有研究过易经哦？当然研究过，就知道那个不对，这根本是个算卦的，很简单的东西嘛。把它讲得那么玄虚，根本没那么玄虚嘛。那我再问您一位，像被我们列为这个国宝啊大师的，谁？还有一位像钱钟书先生啊，也是读书非常非常多。您对他怎么评价？钱钟书读的很多很细，思考力不够。他会读书读的很细，把外国同类的书啊，同类的主题把它摆在一起。第一流高手，可是他思考能力并不强，这个人是读死书的，并不强。可是也有人说您是这个破坏力惊人，但是呢建设力不强。这种人都是基本上水平不够的。你听过一个人说你善意的还是恶意的，破坏力还是建设力都不通的。当我发表一个意见的时候，你就只能问我意见对不对，
如果说你动机不好，什么话，那个不相干的，我的动机是什么不相干。所以我举个最好的例子给你看，我跟我的17岁女朋友走在街上，对面来个叫花子，我掏出了100块钱递给他，他离开了。这个动作你可以做好几种的解释。第一个解释，我显摆给女朋友看，你的男朋友大方。第二个，我可能是一个原因，我有洁癖，怕这个脏兮兮的小子接近我，赶紧把他打发掉。第三，我可能迷信，可能一要日行一善，做好事，今天没做，哎，来了，留100块。什么动机都不足问，事实是我的100块到这个小子身上去，我只看事实，人的行善